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哥。今天呢，我们来讲2033未来人预言。最近呢，在 TikTok 上有一位用奇怪文字命名，自称是2033的时间旅行者。他就警告说我是一个时间旅行者，因为2024年呢，世界局势的冲突，未来10年内呢，我们今天所熟知的世界将在2033年消失。让我们进入今天的故事未来人预言。以下的故事非常玄幻，大家理性观看。几千年以来呢，人口增长呢取决于食物的供应、战争爆发、疾病传播、自然灾害等各种方面的影响所以几个世纪以来呢，哲学家、神学家和科学家们都一直的就地球资源能负担多少人口这一问题争执不断。未来人就说呢，到了2033年呢，现代科技呢将降低人类的情爱欲，两者之间的联系简单明了，可供我们选择的娱乐方式呢是非常多了。我们发生情爱欲的频率呢就会降低。现代社会满是形形色色的娱乐选择，从广播电视到电子游戏、社交媒体等等。所以在包括美国在内的一些发达国家呢，情爱欲在过去的几十年也是持续下降的。发表在情爱行为档案的杂志上的一项综合研究结果就显示呢，与20世纪90年代末相比21世纪初呢，美国的成年人每年发生情爱欲行为的次数呢减少了9次左右。这种下降呢，主要体现在已婚美国人和有稳定伴侣的人群之中。20世纪30年代出生的人的情爱生活频率是最高的，而20世纪90年代出生的人呢，也就是千禧一代和互联网一代的人呢，他们的情爱生活率就偏低了。这项研究的结论就是，人类的情爱生活频率下降的原因是越来越多的单身者呢没有稳定的夫妻关系或者是伴侣，即使有呢，他们的情爱生活频率呢也在下降。未来人说呢，在未来继环境和生育双重危机之后呢，一个神权掌控了美国的部分地区，他实行了铁血的政策，企图努力地克服这些危机，并与威胁权威的顽固分子呢进行了斗争。学校因为缺少孩子呢，变得空空荡荡，拼字游戏和其他的低级游戏呢遭到了禁止，电子银行呢取代了流通中的所有的纸币，而妇女呢无权从事带薪工作或拥有个人财产，象征虚荣的化妆品、珠宝和杂志呢转而被挂上了臣服的标签，人们对其敬而远之，而老年的妇女都神秘的消失了，幸存的妇女犹如行走的子宫，成为了大地重建计划的工具。那剩下的那一些失去生育能力的不幸的妇女呢，只能负责清理化学污染物和放射性的废物了。举一个有趣的例子呢，在2008年在东非的海岸桑给巴尔呢，发生了一次特别严重的供电中断，持续了整整1个月。它只影响了岛上已经连接电网的部分区域的住宅，其余的岛上的居民呢，则可以正常的使用柴油发电机。而这种情形呢，就为研究人员提供了一项独特的自然实验。因为岛上的电力供应被中断了1个月嘛，而使用柴油发电机的对照组可以正常用电。9个月之后呢，电力被中断组的新生儿数量呢，比往常多了20%，而另一半有电的那一组的新生儿的数量并没有显著的增加。所以原因呢是非常明显的。他还说，未来的年轻人都在放弃拥有个人财产，他们更愿意花钱使用别人的财产，他们以合作的方式看待财产，甚至一些最私密的财产呢，也会为了互惠互利而与他人分享。其他年龄段的人呢，也开始接受租房而不是买房这个概念。那个时候共享的影响才刚刚开始。到2033年呢，他说我们接近1半的消费者呢，都以协同或者是共享的形式呈现，包括汽车、住宅、办公室、小孩玩具、各种个人物品，共享呢将成为一种时尚。在2033年呢，科技似乎为我们提供着看待金钱的一种新的方式。在过去呢，除非你是国家，否则印刷货币呢是非常昂贵而且是非法的事情。但是创建数字加密货币呢，既不麻烦也不昂贵，除非政府禁止呢，否则它们往往会迅速的扩张。目前使用中的加密货币的总价值已经达到了数千亿美元，流通中的货币的种类呢超过了国家的数量。这些在我们这个时代呢首次出现。但随着每年推出加密货币的越来越多呢，不管这些加密货币是否只是昙花一现的，这种差距只会进一步的扩大。使加密货币真正的具有革命性变化的是它们不需要政府的权威来主导发行和促进广泛流通，它需要的只是一个计算机网络，这才是真正的革命性和潜在的颠覆性。未来人就说到2033年呢，亚洲拥有最先进的电子政务系统，
以至于它呈现给世界的形象是智能的国家。公民可以在网上申请福利，获得医疗处方，注册他们的公司，以及投票，以及访问3000多项政府数字服务。他说，未来的国家将会从一个政府呢转变为一个数字社会，无边界的区块链式的国家呢将从一个政府转变为一个数字社会。未来人就说呢，在2033年，东亚和撒哈拉以南的非洲呢将成为世界人口最多的地区。你有可能会认为人口的绝对规模呢无关紧要，然而请试一试将未来的年新增人口数量乘以他们口袋里可拥有的财富值，你就会看到，到了2033年前后呢，亚洲市场将变得异常的庞大，以至于呢全球消费的重心将倾向于东方转移。届时企业别无选择，只能顺应亚洲的市场趋势，使大多数新产品和服务趋势呢都迎合于亚洲消费者的偏好。在2033年呢，南亚将巩固其作为人口规模第1大区的地位，非洲将成为第2大区，而东亚呢将降至第3位。到2033年，1/3的美国的男性女性呢在退休时仍无子女，大多数的美国的妇女面对不生孩子这个决定都很平和。未来人说，在未来的10年60岁以上的人群将成为时代的主力军，他们拥有今日美国财富的80%，这催生了老年的市场，所有的市场人群中最大的消费者群体诞生了。因此，无论公司的大小，只要希望与时俱进呢，都应该把关注点呢转移到老年群体身上。人口老龄化逐渐就成为了西方的一种常态。与此同时呢，在绝大多数的新兴市场，年轻的一代呢正在推动中产阶级崛起，他们与目前存在于世界上的另一类消费者呢非常不同。这些人呢更多体现在他们的习惯上，例如随着中产阶级的扩张呢，越来越多的女性将积累空前数额的财富，无论男女呢都会接受城镇化的生活方式，并推动前所未见的世界各地的城市最大的移民潮。城市造就了一大批创造者和企业家，他们致力于用创新和科技呢打破规则，而科技呢颠覆了旧的习惯和生活方式。它带来的创新方式使人们对上至家庭与职场，下至汽车与私人物品的每一个事物进行思考并参与其中。反之，这些呢将引申出另一种更多的问题出来，就造成了去中心化以及流通便捷的货币概念。部分趋势已经出现了，但需要到2033年前后呢才会达到临界值。谈到衰老呢，技术改变一切这句话无疑是正确的。首先，医学、营养和生物技术等领域突破正在帮助更多的人享受到长寿的生活。到2033年呢，平均70岁的人将会像今天50岁的人一样生活。与传统认知相反，大众普遍认为虚拟现实、人工智能和纳米科技等新兴领域呢，正以年轻人的需求为先导。事实呢，却是当今最令人兴奋的突破和发展呢，都是由60岁以上的人口的需求驱动的。到2033年呢，中国以60岁以上的人口数量将接近1.14亿。那南开大学的人口统计学家袁鑫就说呢，如果你说西方发达国家正在迈入人口老龄化阶段，那么中国正在冲刺的进入老龄化阶段。未来人就说，在2033年呢，非洲农业呢将成为10000亿美元级别的产业。非洲农业是一座正在孕育成型的名副其实的金矿，很有可能改变全球的经济格局。非洲的新生儿绝大多数呢是出生在农村地区，他们未来的人生与农业部门的转型是息息相关的。尽管非洲大陆幅员辽阔，水资源丰富，但目前呢仍为粮食的一个进口国。虽然可可的生产、采矿和石油等采集呢是非洲国家经济基础的支柱产业，但是在不久的将来呢，非洲经济的大部分增长呢都来自于农业和与之相关的制造业和服务业的扩张，以及负担起非洲大陆的不断增长的人口。除了即将到来的农业工业革命呢，非洲在移动通信技术领域也将成为21世纪的领跑者，因为整个非洲大陆的生活将因这种转变而焕然一新。早在10年前呢，肯尼亚就已经成为了全球移动支付者的引领者之一了。该国75%的居民热衷于使用移动支付，因此呢，内罗毕理所当然的被称为大草原硅谷。因此我们就相信如果你想打开一扇窗来窥视2033年的样貌，未来人说你必须去到非洲。目前呢，世界上大部分的中产阶级是集中在美国和欧洲的，但是到了2033年呢，中国、印度以及亚洲的其他国家将拥有全球1半以上的消费者的购买力。在
在20世纪20年代呢，通用汽车和希尔斯等公司因迎合不断扩大的美国中产阶级的需求而成为当时的商业巨头。到了新千年的第2个10年呢，亚马逊公司已经占据了统治的地位，这是一个巨大的转变。消费的一部分已然转向了亚洲，而无需等到2033年。以中国人在网购领域的主导地位为例呢，在2017年呢，网上的双11购物节就创造了250亿美元的销售额，让美国的网络星期一70亿美元的销售额相形见绌。再看博彩业呢，中国澳门每年的博彩业收入是330亿美元，而拉斯维加斯呢却只有70亿美元。这些趋势都表明，在短短的20年里呢，中国的中产阶级的市场将成为全球购买力最强的市场。考虑到印度的增长潜力呢，其受教育程度不断的提高，年轻人也将在2033年成为最具吸引力的新兴市场的主力。未来人就说，虚拟现实的技术被证明是可以有效的刺激大脑的某些区域有损伤的人的运动功能。韩国的研究人员也发现，虚拟现实技术设备可以被用来携带，显著的适当刺激到人的神经系统。同样呢，虚拟现实技术也在帮助一些儿童自闭症患者，通过使用虚拟现实技术监测大脑活动，医生就可以研究自闭症儿童和非自闭儿童行为的社会方面的认知。然后治疗师可以帮助病人呢练习面部以及身体暗示，以克服社会交往中的各种障碍。未来人说到2033年呢，这类技术加上医生以及治疗师几十亿年来的经验呢，可能会将心理障碍的发病率降低几个数量级。到2033年呢，我们将不得不解决淡水、清洁空气和宜居的土地短缺的问题。也许我们可以向那些不得不克服自身重大环境危机的古老社会学习。未来人说到2033年呢，你需要坚持以下7个原则。第一个就是与不确定性共存，第二个是有目标的实现多样化，第三个是想要成功从小处着手，第四个是保留选择权，第5个是乐观的对待不确定性，第6个是不要害怕匮乏，第7个是把握当下与不确定性共存。未来人说掌握了以上这7条呢，在2033年呢，你就可以横着走了。最后未来人呢，我们无法证明其真假，但是只有当你鼓起勇气告别海岸，你才能够遨游到新的地平线嘛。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也就讲完了。